外地摩托车从惠州到江门，只要穿过珠江口那几个禁摩城市。之前我不是发了几个视频吗？而且我也顺利的从广州穿过去了。所以有一些人问是怎样的一个路线，下面我给大家介绍一下。现在用 DeepSeek 给我们规划一条路线看一看。现在正在生成，具体的惠州、东莞、广州、佛山到达江门，这是具体的一个路线。大概的一个路程，最后220公里。现在就生成了。这条路线应该没问题吧？后面你们看有没有人去实践的去看一下，就这样。这个就是那天我穿过广州，这个是黄埔的一个大哥告诉我的几个点，中间标的几个点，我就这样过去的。看一下他规划的，对，差不多就是这样。首先是从这里，从惠州这边经325国道，再经这里转到 S116省道，到的这个是太和医院这里。但是那一天我在这儿住了一晚，就是在谢家庄这住了一晚。在后面这一段它的路线就比较乱了，不是国道省道我也看不出来。后来这一段从谢家庄这里到霞石村这里，这一段是打了交警的电话，他告诉我说我要经过哪里，他说没问题的，这边是可以过去的，就没有进行的。后来是到了佛山的山水的森林公园住了一晚，在第二天就直接打到江门这里了。整个路程是394公里，将近400公里嘛。这是我当时是穿过的，而且我这几天也看了我的122、123，也没有违规的一个记录通知，所以应该是没问题的。最后这个就是直接从惠州到江门的一个导航，就是高德给你规划的，整个是547公里，应该绕到了这个清远这里，因为整个它是像增城这边，它绕过了，从化也绕过了，花都也不经过，就绕到最上面是清远这边嘛，而且从这边到佛山山水它也绕过了。所以说这一些只要是说它有一个禁摩的或者限摩的一个政策的，就是导航高德就全部给你避开了。所以整个是它这是最远的嘛，高德最远的547公里，应该比我穿过广州过去是390公里，多了有150公里。但是那个 DeepSeek 是从这里从惠州穿过东莞，再穿过应该是番禺吧，广州的番禺，再穿过佛山的顺德过来是220公里，也比我那个又近了160公里吧。所以就是这样的3个情况。第一种大家可以看着那个路线，如果说有兄弟经过的话，可以看着那个生成的路线，可以过去看一下，看行不行得通。